大家好，朋友们好，我是旭宝快书小陈。然后这集视频记录的是这一支天梭的一块利洛克，然后搭载的呢是早期的，也是最经典的一个版本，就是 ETA 的一个2824。正面的一个实际数据为偏正 0.1， 然后实际正面的一个摆幅维持在210左右啊，手动上链满链，并且是消磁后的一个数据，摆幅呢相对来说会比较低，然后正面的位差呢在20秒左右啊，我们看一下侧方。那么显然啊，2824的利洛克呢，它的年头是比较久了啊。然后呢，从目前的数据来看的话呢，也是属于这种过保，并且呢是无油状态下这种干磨，整体所呈现的呢是一个比较明显的等时误差啊。所以像这一类的机芯处理呢，就是你能看得到啊，3个面的位差基本上差不多，走线呢还行，但摆幅呢会非常的低啊。大致就是这么个情况。我们先进入分解。
朋友们好，大家好，我是旭爸爸叔小陈。今天的工作呢，就是刚刚完成的这支天梭力洛克，然后搭载的呢早期的一个版本，搭载的呢是非常经典的 ETA 的一个2824机芯。那整表呢也是作为一次常规的一个保养啊。2824机芯呢，我想不用多说了，因为这个视频当中，对于很多一些开始玩表的朋友呢，2824呢始终是一个绕不开的一个机芯，因为它是一个介于就是瑞士机芯入门级别当中，2824绝对是一个主流厂，就是那个品牌方玩表的，或者说是对于我们钟表技师来说，绝对是一座非常难以逾越的一座山，或者说是你没有办法去绕开它的这座山。那么对于技师来说呢，2824机芯呢，它本身的结构传动，包括它所生产的年限，到现在为止，它无论是几代人这么多人的实际产量这么的庞大，实际使用者这么的实际的就是使用过2824的人群呢，又是可以说是不计其数。所以对于2824这个机芯来说呢，很多一些表友呢会认为它好像很简单，然后呢好像也并没有什么了不起。事实情况下来说，确实，在比对的情况下，比如说像自产机芯，或者说同这种统计2824来说，那么对于2824的这个结构，其实它没有什么太多的这些可以去夸大或者说是去放大的一些。但是对于2824身上所存在的这些优点，包括就是像对于技师对于保养2824这块机芯来说，所希望它后期所呈现的一个状态，这个呢它确实并不是说简单的东西它可以随便处理。那么这块2824机芯呢，表友呢其实从分解过程当中大家应该看得明白，整只表呢它其实没有什么太多的问题，只是说呢因为存放的时间长，然后呢加上表油干涸，那么再加上就整个机芯呢从满电状态下它形成它在无油状态下呢它的阻力呢会偏大，所以呢校表仪所呈现的一个数据呢就是一个典型的过保的一个等式误差的一个状态。那么在做之前呢，跟表友呢其实也是沟通的比较清楚啊。表友呢就是尊重这位先生，这位先生呢他其实对于这块利洛克来说呢，他并不是作为通勤常带，只是说呢就是每个人对于自己的东西呢，就是有些可能希望把它就是保护好啊存放，或者有些呢可能会是希望每个人的性格它不一样。那么结合这位先生的一个诉求呢，他是希望能够把这只表呢在可控的一个维修预算当中，尽可能把它恢复到较好的一个状态。所以呢，结合在分解之初的一个实际数据，那么典型的就是一个等式误差。所以在建议这位先生呢，转向轮跟发条同时进行更换。那么实际在维修过程当中，它的这个发条就是这块机芯的发条所呈现的一个状态，它并没有这种断裂，而且就是相对来说整体发条的一个状态呢还是非常的不错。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有些时候有些基础机芯我会去更换发条。那么有些时候呢，比如说像这种已经说好的，并且表友也已经是同意的，也是在支持的情况下，我会坚持像这类的发条不更换，还是尽可能的就是修旧如旧。那么这个话题呢，其实一直以来呢，对于镜头前来说，不是一两句话能够讲得明白，因为毕竟每一个客人他的诉求不一样，他使用的场景不一样。那么作为技师来说呢，我应该要更多的是去考虑这个表友所提出的这些就是用表的场景，去给他一个最高性价比的一个维修方案。如果说什么都不更换的情况下，并不见得说这是一件好事。举个最简单的例啊，两个转向轮，这块2824机芯当中，我只更换了两个自动模块1488、1530两个转向轮。这两个转向轮的更换的这个必要性，新旧件的比对，你应该能够看得出来。包括新件跟旧件塔齿在啮合过程当中，它所呈现的这种传动效率，你应该也能看得出来。所以结合这位表友呢，就是他呢是偶尔会进行佩戴，但是呢也期望通过这次保养之后呢，就是尽可能控制这个保养的一个预算，但是呢同时又希望它能达到一个较高的一个水平。其实听上去呢有点拗口，但实操过程当中，其实就是如何保证它产生能量，如何保证它储存能量。那么在分解过程当中，这根发条它并没有像那种过保的机芯满是断点，或者说整个 P25这整个机芯里面整个发条盒当中它是一塌糊涂的。那么这块机芯它并没有这个情况，所以这个发条我建议这位先生再沿用一个周期，到下个保养周期的时候呢，发条多星轴承更换就 OK。目前调教完成所呈现的一个数据也可以说是非常的不错的，是这样子啊，完全达标 CVC。所以对于一块简单的机芯，处理过程当中并不是像很多表友所理解的就是那么的简单。你要把一件简单的事情做到完美，其实一定程度上来说，这个是需要大量的实践、大量的经验和准确的一个判断，是这样子啊。本期视频关于这一块天梭力洛克 ETA 2824机芯就到这里结束，谢谢大家，有问题欢迎私信方式联系，拜拜。